以林木出名的碧金公园，整座公园依山傍水，地形曲折多变，是重庆市民假日休闲茶余饭后喜爱驻足的地点。典型的中式园林建筑中，有面积约65亩的碧城湖水，到周遭更能看见高低起伏的山势。在绿意盎然的景致围绕里，人们很喜欢到此吸取大自然所赋予的芬多精，暂时摆脱繁华所带来的尘嚣与吵杂。公园在发展之余，也相当重视绿地的维持，使碧金公园得以不断更新的风貌呈现于所有世人眼前。